欢迎订阅娱乐小公举。作为时下最热门的综艺节目，奔跑吧开启了国内综艺真人秀的收视狂潮，而在几季中配合默契的几位成员也自然而然地成为感情深厚的兄弟姐妹。而在9日凌晨，郑恺与邓超都在第一时间送出祝福，而郑恺则是贴出了大家的合照，为跑男成员王祖蓝庆生，微博发布就引来无数粉丝的祝福。而在晒出的图片中，鹿晗与关晓彤的同框成为了最大亮点。作为17年轰动娱乐圈的爆炸性事件，鹿晗与关晓彤宣布恋情后，微博甚至一度瘫痪，让很多人见识到了顶级流量小生的恐怖。而二人低调的恋情也成了大家最为关心的焦点。此次因为王祖蓝生日，二人也是难得恩爱同框，而最让人感到意外和惊喜的还是二人手上的情侣戒指。自从恋情曝光，二人就十分低调，很少露面，如二人高调同框恩爱出镜，还秀出了情侣戒指，看来爱情进展神速，不知道二人是否好事将近。虽然恋情备受争议，但是作为年轻一代的偶像，鹿晗也到了恋爱的年纪，与关晓彤也的确是门当户对。不知道对于鹿晗的恋情你怎么看，说说你的看法吧。